王爷啊，不必。真受不了。双儿姑娘，你这脸……双儿还有些事情，就先走了。王爷尝尝这个。双儿姑娘，本王有话与你说。王爷有何吩咐？本王独来独往惯了，你这样天天黏在本王身边，本王实在不适应。以后双儿姑娘还是多做些自己的事情吧。这王府各司其职，双儿只是不愿意做一个闲人罢了。这灵齐王府上上下下，也不缺姑娘一个人的伙食，何况你是客人，我怎么让你去做那些下人干的活呢？没关系的，王爷。双儿只是不想做一个吃白饭的人。既然这样，那就让李大哥给他白活干了。也好。姑娘，就在这儿倒夜壶吧。在下告退。李大哥，你看他那个样子，活该。哎，你说明天让他干点什么好的啊？让他专门给你倒功夫。好啊！哎呀！尊上如此急召双儿，不知道双儿是否有不妥之处呢？双儿这几天以退为进，做得不错。双儿谢尊上夸奖。原本把你安排在谢延琛府里，是为了挑起他们兄弟二人之争，没想到阴差阳错，你却来了谢延齐府，真是天助我也！既然你来了，就要更加小心，除了继续挑拨他们兄弟二人之外，还要挑拨谢延齐和尹晴柔的关系，明白了吗？双儿明白，双儿定不负所托。父老乡亲、大哥大姐、弟弟妹妹、叔叔阿姨、大姑大嫂，大家走过路过，千万不要错过。有钱的捧个钱场，没钱的捧个人场。多多支持，多多支持。小飞不才，乐天斋老板之一。这乐天斋呢，就位于长安街的繁华地段，环境优美，物美价廉，童叟无欺，还请大家莅临指导。欢迎！来，现在乐天斋啊，需要招聘掌柜1名、账房1名、下午3名和库房管理员1名。同时，我们的薪水也比其他同类店铺高3成。大家走过路过不要错过啊！我们呢，考的是你们的数字能力和应变能力。那你听好了，第一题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10个数字，哪个数字最勤劳，哪个数字最懒惰呢？不知道。第1最懒惰，第2最勤劳。哦，为什么？因为1不做2不休嘛。第2个问题，麻雀一直叫个不停，怎么样才能让它不叫呢？压它一下，鸦雀无声嘛。蚕宝宝为什么会有很多钱呢？不知道，这不知道。不知道。哎，因为蚕宝宝会节俭。那第3题啊，2个人同时掉进海里，一个人叫小明，那另外一个叫什么？当然叫救命了。太奇怪了，哪有这样出题的？确实还能问号。恭喜你成为乐天斋的一员，让我们为了理想而努力，纳斯达克不是梦。哎，你给我演示一遍我刚刚教你的推销方案。全场20文，只要20文，手绢20文，皮包20文，全部都是20文，只要20文，20文你买不了吃亏，20文你买不了上当，快进店选购吧。怎么样，可以吗？相当可以啊！给你32个赞。